今天给大家讲解 SUP 20S 2ERS 双送式结构的安装及使用。这边使用到的配件有双送式连接块、双送式支架、刻度管、铜嘴和导石嘴。接下来我们将送式支架和导石管进行连接。下面我们来演示 20S 双送式支架的安装。我们选择与铜嘴相对应的双送式导石嘴与送式支架进行安装，选择 20S 双送式专用的连接块与支架进行连接。支架连接完安装完成以后，我们与我们的焊接头进行安装。安装完成，接下来我们演示 21S 双送式支架的安装。那这边我们的送式支架、刻度管以及铜嘴与 20S 都是通用的。需要注意的是，在这里我们使用的是 21S 专用的双送式连接块。那我们将送式连接块与支架进行连接。这样就连接完成。我们来看一下，我们在使用双送式的时候，送式机上面屏幕的选项。那这在屏幕的最左边会有电机 A、B 和 A 加 B 三个按钮。我们使用双送式的时候，一定要把这一个 A 加 B 的按钮给点亮。屏幕的右边会有一个送式速度，这个速度的数值范围是15厘米每分钟到600厘米每分钟。这个速度所显示的数值是我们在焊接的时候的一个速度。那么下面会有两个手动送丝和手动回收，那么它的速度需要在我们的设置界面进行设置。在我们的这个设置界面的右边会有一个速度平衡，当我们使用双送丝的时候，如果出现的两个丝它的速度不一致的情况下，我们通过这个速度平衡的加或者减进行调节就可以了。